经典，邀您进入丁真的自然笔记，开启有机生活。六月，我去拜访各种鲁布老师，看一下这些看一下新乐器，大自然相关的乐器。他是一位在北京的藏族音乐人。他所拉的弦子是我家乡的乐器。他说，音乐和人一样，也会到处行走。这些的嘞，哎呀呀，好久不见老师们啊！这些的嘞，这些的。欢迎你们来到内蒙古的大草原。谢谢，谢谢。好，丫丫，让叔叔把你抱到马上。来，叔叔把你抱到马上吧，来，来，哎。好了，哎呀，来，现在这个啊。往那边走。走，走吧，走了。我想我们都是游牧民族，我们都是大自然和天地间的孩子，我们去收集大自然的声音，我们去聊一聊我们自己的生活。我们一起去收集声音，许多声音很短暂，只有一瞬间，但他们说这是最古老的音乐。这是什么？这个叫印第安笛子。这个不是蒙古人的笛子，这是印第安人的笛子。对了，聪明。对了。你可以，我再给你自己玩一会儿。就是吹十分钟你就会了。我们听到布谷鸟的声音，和家乡的布谷鸟一样好听。森林是大自然自己的乐器。下午，塔纳老师带我来到牧场上，采集牛的声音。其实，像我们现在喝的奶都是从这个草原上产的奶。在蒙古人的生活里面，牛奶所有白色的食物，白颜色就象征着圣洁。像我们在草原上，如果作为客人今天要走了，我们要送客人的时候，我们会用牛奶这样往天上这样撒，来祝福他。你们会有那样的习惯吗？没有。没有吗？其实，你看你放牛，你从小放牛，你从来没想过有一天追着牛在录他们的声音，他会不会听？他会，要小心一点，小牛好一点，大牛可能有点难。干脆录他奔跑的声音，你可以赶他，我要录他的声音。好的，赶紧试试。这里也是草原。在牧场长大的牛听得懂我们藏族牧人的考虑。
每天你美好傍晚，牧场的阿姨和姐姐们就会提着奶桶去挤奶。这是我从小就熟悉的声音。在挤奶之前，我们会让小牛先喝饱。太阳下山的时候，塔娜姐姐他们要举办一场草原演出，我们一起唱了关于蒙古牧人的歌曲。经典有机纯牛奶，祝今天演出成功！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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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太香了！今天到了这里，你觉得有什么感受和我们山区不一样的区别？我觉得这里很舒服。对，你现在你看去了很多城市呀，很多不一样的地方了，你觉得？觉得还是对，加油。下雨了。下雨了。可以。太好了。你们。你们如果见到一个湖水的时候，你们靠近湖水，第一件事情你们要做什么？下雨吗？我们会这样做，我们要见到湖水，不知道和你们一样不一样，会走到湖水边上。来，我们一起。好。好。好好好。别别别。小心。没关系。走。哎呀，夜晚，我们点起篝火，唱起了我家乡的歌。
仙鹤从故乡起飞，跟着自己的梦想飞到了很多地方，此刻我想家了。仓央嘉措在传说中为什么来到这里？音乐会怎样行走？我想这是个秘密，只有我们夜里跳舞的梦人才知道。本节目由以3.8克乳蛋白开启有机生活的经典有机奶独家冠名播出。痛。